未来世界，妈妈们再也不用怀胎十月，宝宝统一要流水线生产，统一铺上香粉，统一穿上小尿布，统一插上奶嘴，之后都要经过严格挑选。如果天赋出众，几个月就能穿上西装和皮鞋，拿上宝宝小奶瓶，出任宝宝公司 CEO， 走上保身巅峰。今天咱们就来说说宝宝也能当老板的搞笑故事。咱们的小男主 Tim 是一个想象力非常丰富的小男孩，爸爸妈妈把所有的时间和爱都放在了他一个人身上。有一天，妈妈问 Tim 可不可以要一个弟弟，当 Tim 还不知道弟弟是什么意思，在天上的宝宝公司，他的弟弟就在传送带上被生产出来了。第二天， Tim 看到一个提着公文包走着六亲不认不凡的小宝宝拿到了家里，看看这傲娇的小奶布， Tim 有点着急了。可当他下楼一看，原来这小家伙竟然就是自己的弟弟。自从宝宝来了之后，全家所有人都要听他的指挥，他的哭声就是家里最恐怖的命令。 Tim 不再拥有父母的爱，他们把所有时间都倾注在了宝宝的身上。 Tim 从宝宝的眼神中似乎看到了这家伙就是装出来的，宝宝当着父母的面是一副可爱的模样，私底下却是一个小人精。可爸妈被宝宝蒙得失去了理智，完全任由他操纵。为了找到破绽， Tim 时时刻刻盯着他。果然， Tim 发现小家伙晚上会和别人通电话，既然被发现了，宝宝也不再隐瞒。原来宝宝的真正身份是酷宝公司的老板，而且他还有一帮子的宝宝员工，只要他一声召唤，所有宝宝都会来保护他，这智商完全堪比成年人呀。趁着宝宝们在开会的时候， Tim 录下了全过程，他要揭发这个装可爱的宝宝骗子。不过这也招来了宝宝们的复仇，一群宝宝缠着 Tim 不放，最终录音带被销毁， Tim 也被父母禁足。宝宝前去安慰 Tim， 而且用小奶嘴和他交流，将 Tim 催眠之后带他去了酷宝公司。在这里宝宝们需要上班才能有奶喝，而他讨厌的弟弟就是在这里当上的老板。宝宝告诉 Tim， 最近地球上出现了一个狗狗公司，他们用萌狗狗抢占了市场份额，现在很多人类养宠物而不想养小孩。老板宝宝的任务便是去摧毁宝宝公司，夺回人类对宝宝的爱。弟弟劝告 Tim， 现在只要帮助他完成任务才能避免两人冲突，不然就算世界末日两人都会争宠无休。 Tim 没办法答应了弟弟的要求，一开始他们假装和好，让父母放松警惕的去工作，然后在家里他们秘密策划如何进入父母上班的狗狗公司。终于他们趁着父母上班溜进了狗狗公司的宝宝看护区，弟弟身材小，刚好扮成狗狗的模样，被保安发现时他还心机的用舌头舔保安叔叔，这样才好不容易溜进狗狗公司的内部。可刚进去，弟弟留下了一滴口水，触发了安保机关，悲剧的小哥俩被关进了笼子里。这货就是狗狗公司的老板，他原来也是宝宝公司的老板，在那里每天喝长不大的奶水保持宝宝的模样，但是被解雇之后，他被送到了一个并不幸福的家庭。为了复仇，胖大叔决定组建狗狗公司，和宝宝公司对着干，占领人类的时间和爱。被抓之后， Tim 家里被安排了保姆大叔，两人被禁足，禁止外出。弟弟赶紧召唤分布在镇上的宝宝帮忙，最厉害的小胖收到老板的指令，搬开围栏就杀了过来，手上的玩具都能当成武器。保姆大叔体型虽然强壮，但是终究禁不住宝宝的轮番进攻。当再次赶到狗狗公司时，狗狗公司正在发行一款新的狗狗宠物，凭着可爱又萌萌的外形，观众们完全没法抵抗，有的家长连自己的小孩都不要去疯抢小狗狗。一旦小狗狗通过火箭被投放，那人类将不会再领养人类宝宝。胖大叔想要阻止两人搞破坏，结果自己太胖，意外掉在了宝宝奶水里，一下又变成了原来宝宝的模样。趁着狗狗在投放之前，两人将所有狗狗从火箭里救出来，然后将火箭送去了外太空。故事最后呢，胖大叔失去记忆，被一个奶爸领养。宝宝老板为了奖励宝宝们的帮助，奖励他们可以去幼儿园上大班的机会，小胖被奖励一块饼干，还感动得稀里哗啦。酷宝公司的清洁工也在打扫宝宝留在这里的所有记忆，宝宝走的时候内心充满了不舍，他将重回酷宝公司成为 CEO， 坐上孤独的黄金马桶拉粑粑。宝宝当上董事长之后，还是会经常想起 Tim 和爱他的父母。在收到 Tim 的来信邀请之后，他毅然决然地辞去工作，扔掉自己引以为傲的西装，重新被放在流水线上。记忆被抹掉之后，又成为了 Tim 霸道的弟弟。宝贝老板上映于2017年，影片一直在探讨一个问题，那就是爱是否能分享。从一个理性宝宝老板的视角，爱是会越分越少的，但是通过兄弟两人的相处，他们发现爱是会
越分享越多的爱，不光能在家人间分享，而且也能和宠物之间分享。总的来说呢，影片用一个充满童心的故事试图告诉观众什么叫做爱。没听不晓得，欢迎大家关注西瓜看电影。本次作品来源宝宝电影宝贝老板。